同浩，自从认识你，我就知道，有一天你肯定会离开我。 千羽，如果有一天真的什么都看不到了，我也希望像现在这样，牵着你的手一直走下去，永远都不放开。我甚至希望你不要恢复记忆，这样就可以永远留在我身边。 如果有一天，你又失忆了怎么办？当真爱出现，这枚戒指就会紧紧套住你的手指，再也摘不下来。让我记住你长什么样子。如果真看不见了，也认错人了。<笑>我现在唯一能确定的，就是我喜欢你，这就够了。 我不相信，我们之间发生了那么多事情，每次在我遇到困难的时候，你就会出现。你不记得了吗？这么多美好的事情，你都忘记了吗？如果我跟你交往过，那为什么我见到你一点感觉都没有？相反，我对你只有厌恶。同行，不要再用这种眼神看我。我不是同行。 我只许了一个愿望，你许什么愿望？我的愿望是在一起。能不能给我一分钟？不，10秒钟就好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好想好想你，因为我都没有好好跟他说一声再见。这是你第一次愿意面对同行，也是最后一次，在我面前当一次同行。 我不是同行，我是单俊浩。单俊浩，你该走了。如果我也失忆就好。 这样我就不会想你，不会因为你难过。可是我又舍不得忘记你。当童浩离开的时候，我多希望你能说出这样的，但是你没有。我也终于相信你所说的童浩的一切都是真的。能给我一次机会吗？童浩跟叶千羽的故事已经过去了。你对单俊浩真的一点都没有动过心吗？ 叶千羽跟单俊浩是两个世界，我爱的人是同浩。Goodbye, my love.